归嵩山作，五言律诗，唐，王维。青川带长薄，车马去闲闲，流水如有意，暮琴相与还。荒城临古渡，落日满秋山。迢递嵩高下，归来且闭关。你猜标题《归嵩山作》当中的“归”字是什么意思？归去、归来，都不是，是归隐。是的，王维想要过归隐的生活。他出发的时候坐着马车，缓缓前行的途中，他眼中看到的是河水清清，草木萋萋。他觉得流水对他充满了情意，鸟儿们也愿意陪着他一起回去。心之所在，情之所在啊。荒城、古渡、落日、秋山，这是一幅荒凉而又温暖的图画，又是王维的内心写照。路迢迢终有尽头，山高高终会到达，就让我闭门谢客，与世隔绝吧。王维追求的是心灵的平静。